天才猫咪是这样对待青蛙的。别走啊，我对你印象不错，我们做朋友吧。来握个手呗。而奇葩猫咪确实这样。喂，你要不要和我一起玩？你好香啊。干嘛不理我？等我你的手吧，别这么冷静啊！啊，好不容易鼓起勇气搭讪的，天才狗狗是这样玩球的，我有独特的玩球技巧，自己扔球自己接，怎么样，棒不棒？换个姿势继续。哎呀，师傅，这一定是我太累了，看不清球。休息一下，继续啊。哎呀，又没接住。接下来我要一雪前耻了。哎呀，总算保住了我们 BM 的尊严。而奇葩狗狗却是这样玩球的。下面有请狗界舞狮表演艺术家旺财为大家表演柯基滚绣球。动作连贯自然，情绪收放得当，除了基本没碰到球，其他的表演堪称完美。